材料清单：纯酸奶一包160即鸡蛋两只，面粉150克，白糖适量，将四种料一起放入盆里，白糖按个人口味适量放入，搅拌均匀成糊状，放置10分钟。因为我放的是笨鸡蛋，颜色比较黄，平底锅加热中火，记得不放油哦。用小勺子将面糊舀一勺倒入锅里，面糊自动摊开，一次再来三个，盖上锅盖，半分钟后自动成型的饼，一面挤进好了，翻另一面，再烙半分钟，酸奶饼出锅了，浓浓的奶香味，小贴士有人喜欢发的软软的酸奶饼，那是放了泡打粉，我不喜欢，只喜欢这原味酸奶饼。